112所参赛学校，而这其中篮球传统校就有20多所。你们需要打进前28名，才有可能遇见惊世附中，这还是最好的情况。如果运气不好的话，是你们要在淘汰赛里应对一个又一个实力不亚于金师傅的球队，而以你们现在的实力，碰见他们任何一支队伍都必输。金师傅，你们等着，我们会再见面的。孙爷爷慢走。老板，再来两包子。李修啊，快把桌子收拾出来啊。别催了吧。老板，来杯豆浆。没有。生煎包有吗？没有。小馄饨总该有的吧？哎，我说小伙子，能照着菜单点吗？我，这都什么？哟，小伙子，南方人吧？对对对，上海人，刚来北京，不知道吃什么。那必须得来碗炒肝啊，地道的北京特色，尤其是我的皮氏炒肝，香带甜，用料讲究的就是一鲜，人称海鲜一绝，只要吃过都离不开这口。再拿点包子一杯子汁，来两份。炒肝就得吸溜着吃才正。哦，哎，你是许兴泽吧？哦，你是谁？你怎么认识我？我哥给我看过你打球的视频。你哥又是哪位？云墨呀。你哥是云墨？如假包换，金背腹文体全才云墨。云墨给你看我打球的视频？哎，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是不是想加入球队了？哎，云墨怎么评价我打球的？啊？你真想知道啊？你得答应我个条件。你在找这个吗？喂，小孩，现在可以告诉我云墨到底怎么评价我的了吧？谁是小孩？我叫貔貅，没看见我还没吃完吗？你都吃两个了，也不怕拉肚子？要你管！太爽了！我去，想跑？想你啊，跑得过我？你给我撒手！把话说清楚了，我就放了你。你再不撒手，我就叫云墨哥收拾你！你倒是把他叫来呀！云墨哥，哼，你骗谁呢？云墨，哎，别叫我，快躲起来！哎呀，你干嘛推我呀？你真笨，看不出来气氛有点不对劲吗？云墨，你是在找这个吗？你忘了你答应过妈妈什么吗？妈妈尊重你的爱好，但你不能对妈妈撒谎。云墨哥，你又要去练琴吗？
我们先打会儿球吧。是啊，云墨，来都来了，我们一起打会儿。你们俩怎么在一块的？今天我就不打了，你们玩吧。云墨哥，陪我玩一会儿吧，我请你吃卤煮怎么样？我给你外加两份肠，嘿嘿。云墨哥，你答应过的，每周要教我打球的。完全不可爱呀、啊。一起玩会儿呗。好啊，想学点什么？叔教你。谁要你教了？我是要跟你们打。啊？你？我们仨。别了，欺负小朋友这种事儿，我们干不来。怎么？瞧不起小孩？哎呦！我。哎呀，这小孩儿，哎呦，哈，我厉害吧？可以可以，都是他教的，他俩更厉害。怎么着，害怕了吧？行啊，小孩口气还挺大的嘛。看来今天我们学院陆三巨头遇到对手了。来吧，你们先发球。打十个球，输了的，把球吃了。白毛哥，让他们瞧瞧你的本事。自己打，反正呢。小伙子，别客气啊，叔叔们很能打的。王林，这国外的生活太舒坦了吧？少废话，看住你自己的人。小孩，你副叔我可不会放水的哦。我的，交给我。小伙子挺快啊。好球，老林，这传球就你懂我。我这20年球龄不是盖的，起飞。吹吧你就。嗨，兄弟，打起精神来。会让你过去的。算了，不欺负你。得了，老林，这个小朋友挺厉害的。过不了就传，不丢人。漂亮，好球！可以呀、啊，招牌动作都使出来了。那是，想当年我就是靠这招，差点把校花追到手了。你少抽皮，要不是我退出，能有你的事儿啊？我说。说的那个笑话，不会就是我老婆吧？
对，你这个孙子，就你呀，不仗义。我这叫螳螂捕蝉，荒吃你的。却在后。哎，几个了？你们是不是还没进球啊？咱们这三打二也胜之不武啊，要不重新分一下？不用。哎，啊，待会儿我来帮你补防，有机会就投篮啊。嗯。别推我呀，打小孩多不好意思。白毛哥，好样的！好球啊！上了，小皮球。这小孩还真有篮啊，干得漂亮！你就放心投，剩下的交给我。放心投，有我在。还是我师傅，切，他才不会嘞！你问他会吗？他会吗？哎呀，你就说你到底教不教吧？让你云墨哥来求我呀！兄弟们，认真点儿，这小孩不简单，咱几个老头可不能认怂啊！给他上上对抗，燃起来了！你们这是干嘛？抛家呀，看不出来吗？那个人，我早看出来了。那孩子压根儿不会打，防住你就好了。去吧，兄弟，让他们瞧瞧你的厉害。算了吧，没你厉害。我说你这个人也太小气了。我被出手就当你发球了。这大树不讲武德，都怪你，我给你牛都吹出去了，你给我抓过来，气死了。你笑了？笑一笑就对了吗？有什么事情是打一场球不能解决的呢？有什么事情是打一场球不能解决的呢？如果有的话，就再打一场。就再来一顿大餐呢。他们都进八个了，我们要输了。不是还差两个球吗？啊，我们还有机会。老林，加他！皮球，抡！
好样的，白毛哥！头啊！这小孩这么拼啊！我去扶。元毛哥，头啊！别想逃！刚刚那个是三分吗？耶，云梦哥！我就说他得防嘛，老李。居然能扣篮！不会吧，不会吧！你打个球不会连扣个篮都不会吧？扣篮哪有那么容易啊！腰背身，你给我扣一个！切，我只是个小孩，等我长大了肯定能扣。你真菜！哎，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一浪高过一浪啊！打得真不错，是校队的吧？嗯，我们都是新北附校队的。哎，你们这个年龄啊，就该好好享受篮球。等到了我们这个岁数，可就没那么有精力喽。都输给人家了，还跟这说教呢，爹味太浓了。好了，该吃饭了。说好今天老李请客的啊！我啥时候说要请客了？凭啥呀？谁让你老婆是校花啊？昨晚上吃啥？什么涮肉？昨儿吃的就是涮肉，你不腻啊？要不咱们吃这个？愿赌服输。云墨，你教出来的小徒弟可真够坏的。云墨，加入球队吧。有你，我们一定会打败金师傅的。比起我，你和球队更需要一个教练。